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胖，一个让自助餐老板瑟瑟发抖的男人就是我啊！咱们今天准备给机场上一课哈。大胖今天买了个头等舱，1790块钱，准备出发去青岛。但是去青岛之前呢，给机场上。 看看都有什么菜啊？感觉好少啊！这是大米饭，这是炒花菜是吧？这个是什么？肥肠还是什么？还是鸡肉吧？就是。这边的话还有一个什么凉拌海带吗？哦，我去，这里是空的，怎么？哦，这个是银耳汤，还这什么？哦，这什么肉汤是吧？这是。 你好，要一份面，哦，沙茶面是吧？然后这边的话有很多什么零食啊、饮料啊，这边都是免费的。还有这边有蛋糕哎，有糕点这些东西。
个是谁？你跟我一块去青岛吗？走走走走走走，开始登机。这位是头等哈。终于是头等收到。来，头等旅客请上这个车。有专门的商务车哈，坐这一边。哦，现在马上准备登机啊！青岛我来了。你好。咱们这边有绿茶吗？有绿茶。哦，帮我要啊，对对，现在需要一根绿茶。好，谢谢哈。绿茶。好，谢谢谢谢。干杯！哇，这绿茶好喝啊！这个餐已经来了哈，这个是鸭肉，还有一个面包、蛋糕，一份米饭，这边还有一个酸奶，这边还有一个榨菜汤跟香蕉，还有一个什么酥。在飞机上吃饭感觉就不一样哈，其实这个飞机还没飞呢，延误了呢。这个是瘦肉什么？瘦肉榨菜汤吗？这是。哇，甘甜的，很开胃哦。哇，这有一个小甜点啊，小甜点，尝一下。非常的开胃啊。这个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好像是鸭肉，还有这个杏鲍菇吗？还是什么？挺好吃的，盖在饭上面哈。这样子的一份飞机餐啊，看上去还挺有食欲啊。今天呢，它总共有2种啊，一种是牛肉，一种是鸭肉。我要的是鸭肉啊，好吃，非常入味。真香！太棒了！这个吃完就可以在飞机上好好的睡一觉了哈，睡一觉咱们就到青岛了啊。青岛到了哈，兄弟，让青岛的自助餐老板瑟瑟发抖啊！搂他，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拜。